我是高中生侦探工藤新一。某一天和青梅竹马同伴的毛利兰到游乐园玩的时候，当场目击到形迹可疑的黑衣男子正在进行诡异的交易。因为太专注于观看交易的关系，没有注意到他们的另外一名同伴已经从后方靠近了我。我迷糊地被那名男子喂下毒药，醒来之后没想到我的身体就缩小了。如果被那些人发现工藤新一还活着的话，一定又会来要我的命，甚至还会波及到身边的人。多亏有阿笠博士的协助，让我隐瞒真实身份，接着又在小兰的追问下随口说出自己叫江户川柯南。为了方便我掌握那些黑衣人的消息，开始寄居在家里开设侦探事务所的小兰家里。这些小孩是我现在的同班同学，元太、光彦、步美，组成了少年侦探团，还擅自把我拉进了侦探团。这位大叔就是毛利小五郎。身体虽然变小，头脑还是没有变，思绪灵活的名侦探。真相往往只有一个。